新的病魔，小心比染，在家面客更康健，不接触不相见，不可传谣，不恐慌要多添乱，总在处都不去，更不可去旅游，不聚家宴，什么同行宴也疏远，勤要洗手，麻雀也不应变，不可处处走动，朋友通话微信两相见，勤锻炼体魄增添，打乞嗤掩嘴防受炎，戴口罩杜绝病源，要预防病疫就要加扎，女亦算多奉献，共同打胜这阻击战。三姐，前错万错，乃是为父一人之错。你就宽笑吧。我的妻万事包装，可怜你守在看窑，可怜你孤孤单单，孤等我血难平，会站在一十八年来。我的妻万事包装，我不该心情易得，我不该口吐轻言，我的个王儿服役软如起了天来，我将这一十八才从头学一番，方知我学平难，昼夜回家赶，只为夫妻俩团圆。